因为你知道有时候黑粉的那个范儿是在的。OK OK 开始吧，那我们就开始了。每次都是画个叶子点缀，不知道是不是全部自己画的，有本事下次直播画一幅画呀。好，下一个。脸蛋是真的不错，确实是黑不到什么，括号整没整就不知道了，但是这人品吧是真的不行。就说这直播画画吧，我就怀疑是别人画好了摆拍的。真正喜欢艺术喜欢画画的人都会自己默默的用心的去画，默默直播把画画的整个过程都整得俗气了，假。一看直播画画这个标题就觉得假，没证据，他的人品就是最直接的证据。这个我之前就是有发到过那个，因为我是直播了以后，然后还说是那个就是别人画好的，然后就现在破百吗？对对，好，这个是啊。